大家好，我是健康第一，欢迎来到我的新频道股市房市天下事。我这个频道呢是从老的频道舒适生活中分离出来的，从2025年开始，有关投资方面的视频我都放在这个新的频道之中。原来的那些视频还在舒适生活中，相关的链接就在本视频的说明里哈。我这一个视频呢，主要是谈一下1月份美股大盘反转日预测的小节，然后看一些图，对目前美中大盘走势的技术分析谈一些看法。最后我们来谈一下2月极端反转日的预测与市场的展望。在我开讲之前，我还是要有一个声明哈，本人不是有执照的投资顾问或经纪人，而是业余探索市场走势的玩家，纯属对大盘走势有兴趣编的一些指标，我所说的不构成投资建议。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请大家呢看我这个声明，我就不一个字一个字的读了。下面讲第一个问题，1月份美股大盘反转日预测的小节。左侧这个图就是我在1月初的视频中给的1月份的极端反转日的预测。那其中第一个1月3号是我在12月初的视频当中给的反转。为了便于统计吧，我们在这里只统计1月份的这6个极端反转日。图的右侧是标普500的日图。为了节省时间，我直接就把这6个日标在图上打上了直线，便于大家一目了然来看到这个月的预测的情况。那第一个呢，这个1月3号是一个一开盘就向上走了收正，这个反转日的预测就是正确的了。第二个呢是1月10号这根红棒，这一天呢算是一个双反。双反就是说它既是一个盘中向下的一个反转日，同时呢它又是一个极端的低。如果我们看线图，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天它是一个 swing low， 它抓住了这一个月的最低点吧，就在10号这一天。然后呢，我们看到市场从这个时候一直杀到这个谷峰这个谷峰是在1月23号，它是一个强烈的一个向上的一个趋势性市场，所以这个反转日的预测，一个双反日是一个正确的预测。这个1月21号这个就算是错了，因为它是一个穿顶 up 穿顶它没有反转，也没有形成一个极端收盘高，收盘高是晚了2天以后才出现，所以这个预测就是错的。下一个呢是1月27号这是1月27号，那这个是一个极端的低是一个 swing low， 所以这个预测也是对的。再下一个29号，春节这一天嘛，一天呢又是一个新月向下收低，所以这个预测也是对的。最后这个预测呢是1月31号它是一个先高开低走头一天是正的，它这一天高开低走，还是个大洞，这个预测也是对了。考虑到今天就是周一，考虑到今天市场是一个大跌这一天又是一个 swing high， 等于说头一天是 swing high， 然后它是向下反转了，这个预测也是对了。这样的话呢，1月份我给了6个极端反转日，有5个是正确的，有1个是错误的，准确率是83%，说明这个预测我们还可以继续做下去。下面我们来谈第二个问题，目前美中大盘走势的技术分析。这里是 SPX 3个时间周期的图左侧是月图，中间是周图，右边是日图。从月图看， SPX 目前仍然是上涨的态势。这个是中线是200个单位的 EMA， 这个上波段是200个单位的 EMA 的上波段也就是这个 EMA 加上10倍的 ATR，平均的真实的波幅来形成了一个上波段。那它顶到这儿了以后呢，它行动变得有所缓和下来但是这个态势呢，从技术指标来看呢，目前它仍然是一个看涨的一个态势。那么也就是说，在上个月
1月底的时候它仍然是买入的。这个是周图，它已经走到了200周的这个上波段线之外。从图形看呢，有双顶的嫌疑。如果它把这个低跌破了，这就是一个双顶格局。但是呢，如果它把前面的高给冲过去了以后，那么市场就会继续向上走。到上周收盘，技术指标也是买入的，是连续2周，它是一个买入的信号。然后呢，我们来看右边这个是它的日图，它是在200天的这个上波段线之下了。本月是从这一天开始，1月2号开始这个低嘛，然后3号反弹了2个交易日以后又下来。1月份的13号它形成了一个低，这个低呢是5773，然后冲到了24号这天高开低走，这个高是6128，也就是说这个月呢是在一个5773到6128的这么一个355点的区间之内波动的。从图形上来看呢，在它没有走出区间之前，我们很难说这个市场将来是要继续突破这高，还是说往下走突破这个低，这个东西现在是不确定的不过今天周一嘛，那它是有一个大跌嘛，所以我这边日图呢，它又给了一个卖出的信号。所以未来呢，我觉得主要是要看这个区间，未来市场是如何走出这个区间。我在上个月视频我曾经说过，这可能是有个头肩顶这个嫌疑但是呢，市场它破了这个底它并没有继续往下走，它只不过是走到了这个5773这，然后它就上去了，出现了一个强烈的uptrending市场，然后又下来。所以我们需要进一步的看市场怎么走。这个是香港恒生指数，左侧是它的月图从月图看一直是买入的，这是月图。它有一个高，这个高是在22700这么一个位置，它是一个大的区间，目前至少是从这个谷底起来从技术指标看，它仍然是向上的。这个是它的周图，我们这可以看成这是一个双底，一个 higher low。它走起来以后，它是在走一个右肩嘛，那个这边是左肩这边呢我可以看成是一个右肩。目前看呢，从周图来看它是买入的，在过去2周，我这边呢是说的是要买入未来呢可能还会再往上反弹，但是并不是说它反弹了它就不跌回了。但是呢，从目前的周图和月图的情况来看呢，可能下一步进一步高走的可能性比较大的。然后从日图上来看呢，它是一个下斜的起字形一个下斜的起字形，就这边距离比较大，这边距离比较小，然后这边有一根下斜的趋势线。那么恒生呢，它升破了这个趋势线以后，它又回测了这根趋势线，然后又往上走从技术指标上来说，我这儿呢也是一个买入的，未来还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走势。上证指数呢，大的格局呢，同样左边这个月图是看涨的虽然它连续2个月收复但是总的来说还是一个上涨的态势。中间这个周图看得比较清楚，这是一个典型的双底格局这个地方是脖线，这个是左肩嘛，它突破了脖线之后呢，这是在国庆之后它出了一个大涨，之后它就是一个徘徊。目前周图呢，它是一个回测的一个过程当中如果它能够把这个脖线守住，这个未来它继续向上的可能性仍然是比较大的。这个是上证指数的日图，日图呢就很清楚，它就是在徘徊，一上一下的，已经出了几个小底了，1、2、3、4个底，也没有上去，它也没有下来，是一个徘徊的一个情况。综合来看，上证指数未来的走势看好。
好，下面我讲第3个问题哈，给一下2月极端反转日的预测与市场的转化。2月份呢，我们有一个是5号或者是6号，这个是我在1月初给的一个反转日哈。比较起来，这2个日子呢，可能6号成为一个高或者低的可能性更大。第二个是2月11到2月14号，12号它是一个满月，应该有60%以上，市场呢可能是接近一个低，可能有15%、20%，它可能是一个高，也有10%的可能呢什么都不是。2月11号、12号可能出低的可能性会比较大哈，但是它也可能倒过来，它不是低，它是一个高。但是如果赶上了这个趋势性市场呢，那这个反转日的预测它就可能是错的。下一个呢是2月14号。在下面呢是2月20号和2月25号。25号这一天呢，我从我的图上看呢，就是说24号或者是25号是可能的高，但是呢，它也可能是颠倒过来哈，它也可能是一个低。最后呢，2月28号头一天是新月，所以这一天市场出现一个高的可能性，比出现一个低的可能性要大一点，但是也都不是绝对的。赶上了这个趋势性市场，这个预测也可能是错的。然后我还要重申一下，就是极端反转日的定义。我所说的极端反转日呢，有2个含义，一个就是盘中的反转，它和头一天的那个收盘相反啊，看这个bar图哈，或者蜡烛图。再有一个就是极端高或低的收盘价，次日走相反的方向，这个就要看那个线图哈。还要重申，就是说这个预测哈，它不是100%的准的，你不能够简单的哈，就根据这个预测你就去下单，不能说哎上几个预测都是对的，我这个我就直接下单是不行的。预测呢是给你一个参考，你真正的去做交易，你要跟着你的技术指标走，根据你的系统走，不能够简单根据我的这个反转日预测做交易。这个是我上一个视频里边我谈了几点，从月图长期趋势看的美股大盘方向仍然是向上，这个没有改变。那第二个呢，就是说我在上一个视频里面我讲此轮上扬的这个上方目标价是6100点已经达到或者将要达到。2025年上半年可能会有一个38.2%到50%的回测目标价5100到5300。目前来看仍然是这样的。1月份它走到了6128，但是仍然是在这个目标之内的我所说的38.2%到50%的这个回测，请你看我上一个视频。第三个呢，就是说美国总统上任第1年，美股往往是全年收正的，这是一个统计上的。然后第4呢是一月效应通常呢就是也是过去几十年的这个统计上的总结了就是如果1月份它是收正，就预示了全年也会是收正。1月份呢确实是收正，这个是1月份的最后一个收盘，那么这个是1月2号，你看从这儿到这儿，它是收正，而正的还很多的。所以呢，从过去的统计上说呢，预示了今年的市场最后可能是正的。我呢翻译了 David Hickson 的2个视频David Hickson 就是一个南非的一个导演，现在是住在意大利。他搞了一套软件，根据 Hurst 周期原理自动计算和预测未来市场的周期谷底与谷峰，很有参考价值。他的预测呢提到了20周的周期就是1月份有一个20周的周期，现在看起来这个20周的周期就是1月13，就是这里。他在他的视频里边呢，这提到一个18个月的周期，这个18个月谷底的周期他讲了是在3月或者是4月或者4月底这个期间会有一个谷底，看起来呢这个谷底也可能是比较大，3、4月份的时候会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买入的机会呢。我也是建议呢，大家去把这个 David Hickson 的他的这个视频好好看一看。顺便说一下，我建议他研究分析上证指数和恒生指数
他也答应了。好，那我今天呢就谈这么多哈，感谢您的观看、订阅、点赞与分享转发。如果2月份我有时间，也许我可能多做1-2期哈。好，请大家关注哈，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